焦糖化的洋葱加上番茄做基底，撒下超过十种香料调味，什锦蔬菜咖喱大功告成，配上用优格跟综合香料腌制而成。老板特制这道酸乳烤鸡回教料理，网友浮夸的说，在飞机上选了它就赢在起跑点了。网友po文，搭传统航空可以事前选特别餐，不用跟其他人吃一样，而且高几率先送，能先拿餐，点哪种才专业？有人回答水果餐，另外力推的就是伊斯兰回教餐，还说尊爵不凡，就觉得特别好吃，因为大家的都还没上，然后航空空姐就会先送到你的位置上面，然后每个人都在看你。机上点的人少，空服员通常都会先专案处理机上特殊伊斯兰餐，除了上餐速度快，独特香料气味让人开胃，对酒精过敏的人也可以放心点。是合法的肉品，然后呢，经过这个一定的宰杀的程序，所以呢，相对于其他的肉品，它一定会比较复杂，而且的价钱也会比较高。机上伊斯兰餐通常有一主菜、沙拉、米饭、面包、奶油以及甜点，尤其主菜最讲究，除了没有猪肉选项，肉品还得要通过回教清真认证，宰杀的人还得是回教徒才能烹调上桌。如果是在送像有关糖尿病或者是有关身体健康的餐的话，我们会提前先出餐，应该是说会先出特别的餐点给客人，那因为在台湾还是以客为尊。国内外航空送餐规定也有差，常先想吃特别飞机餐不是随点随有，在订票时得先在航空公司官网预订，才能真的赢在起跑点。三十五分，资讯需要安保台北报道。